歲歲年年月月，幾許月圓月缺。來來去去匆匆，幾場飛花飛雪。酒哭哭，行笑笑，幾時紅塵風不絕。這是一首帶有濃郁人生感慨與禪意的現代詩，描寫了時間流逝、世事變遷，以及人在紅塵中悲喜交集的生命體驗。以下為這首詩的逐句解讀：一、意境與逐句解釋。歲歲年年月月，幾許月圓月缺。解讀：時間在無休止地循環，年復一年，月復一月，月圓月缺，喻指人生中得團圓與離散，美好與遺憾。在這漫長的時光裡，有多少次相聚，就有多少次分離。來來去去匆匆，幾場飛花飛雪。解讀：人世間的一切匆匆忙忙，人來人往，來來去去，飛花飛雪，像指春去秋來，季節更替，也暗喻人生的繁華與凋零，一切如夢幻泡影般短暫。酒哭哭，行笑笑。解讀：生動地刻畫了人生的悲歡離合。生活就像一場漫長的旅程，我們在途中經歷悲傷、哭與快樂、笑且謝兩種情緒常常交織在一起，成了生活的常態。幾時紅塵風不絕？解讀：紅塵指繁華忙碌的世俗人間，風不絕意指世事紛擾，變化不息，像風一樣吹過不停。這句總結了生活在世間，注定要經歷無休止的磨練、變化與動盪。這首詩表達了對生命流逝的滄桑感。作者認為人生本質上是無常的，月圓月缺，飛花飛雪，匆忙的，來來去去，悲喜參半的酒哭哭，行笑笑。但即便知道紅塵紛擾，風塵不絕，依然要經歷這一場人生旅程。這反映了一種無奈但通達的豁達態度，類似世事如棋且盡興的情懷。